我们在选择练习题呢，选择第二类里面的第202题啊，按确定。好，那在 C 点底下会产生一个这个档案呢，WPD01，到时候的话呢，把 D 改成 A 就是你的答案哦，再做评分。首先的话，开启这个档案呢，那开启之后呢，你们可以看一下，这个跟完成档案呢差别其实蛮大的哈。完成档案，你可以看一下那个3至14页下方哦，这个题目哦。那各位可以看到呢，主要比较难的部分就是下面这个地方，它要我们把它排版哦，排成像这个下方哦，各位可以看到的这个部分。那其实呢，这地方呢需要用到所有的定位点哦，而且它需要呢我们排的跟上面这个是对齐的啊。那怎么做呢？好，第一个我们先来看一下第一题啊。设定标题啊，设定标题，左右缩排1公分，哈，分散对齐，与后段距离1行。那设定的方式呢？第一个，先把游标放上面哦，按一个段落就可以。段落下方这边有一个箭头的地方哦，那它这边第一个呢，它要求左右缩排1公分，所以你这个地方就把它改成1公分就可以了，缩排1公分。再来的话呢，分散对齐在这个地方，对齐方式里面呢会有个分散对齐，有个分散对齐。那与后段距离呢，这边有个后段哦，后段距离，然后呢，它预设是0行，那这边把它改成1行就可以了。好，这样的第一题就完成，按确定。看它结果会像这样。第二个的话呢，哦，将紫色文字段落分成三等栏，所以第一个呢，先把紫色文字这个部分呢选取之后呢，再来就是设定栏，栏呢是在版面设定，版面配置里面呢会看到一个栏，好，在这个地方，版面配置栏，好，栏在这个位置，那我们要做一些进阶的设定，所以栏的地方点下去，点下去之后呢，有个其他栏。那第一个呢，先选三，再选它的间距。间距部分呢是0.5 cm，所以它原来是字元，你把它改掉0.5，哦，输入单位是 cm。接下来的话呢，分隔线打勾哈，因为它这一题需要分隔线，按确定就好了。那这样的话呢，分隔线这个蓝的部分就做完了。再来的话呢，将这个项目符号改为哈这个图形。那所以呢，我们在常用里面就会有一个叫项目符号在这里，好，项目符号点旁边的箭头，定义新的项目符号，哦，定义新的项目，那从图片里面呢去找那一张图哦，那图也是一样汇入哦，跟那个 PowerPoint 一样，在 C 碟底下会有那一张图存在哦，所以找一下这一张 在 C 碟底下呢。找一下这个项目符号，选这一个档啊，选这个档案新增。那新增进来之后呢，哈，这边会有两个档，哦，会有两个，一个是叉叉，一个不是叉的，就选这一个，哦，选这一个就对了，哦，因为有个叉叉，它就等于是读不到档。那这一个按确定，确定之后呢，再按确定，哦，那这个地方呢就会产生项目符号，哈。接下来的话呢，再来这个大小的部分哦，这个地方大小部分点一下，只要选它之后的话呢，把它大小改成20，好，把它改成20。接下来的话呢，哈，对齐文字垂直至中位置哈，所以这边的话呢，就直接点一下段落，段落里面呢就会有个垂直位置，一般呢很少用到这个地方哈，那。不过呢，如果是垂直位置，记得就是中文印刷样式哈。那这边的话呢，对文字对齐方式预设是自动，好，那就把它改成什么呢？改成自中。啊，这个是垂直的设定方式哦。好，按确定就好了。接下来的话呢，哈，它要我们把青色的包括什么呢？在底下这部分呢，将青色网底啊区域上的所有的。这个位置哈，对齐红色文字段落上的定位停驻位置，也就是说呢，我要对齐上面。那首先我必须呢做一件事，就是说我要先知道这个上面的红色位置它的定位点在哪里。那定位点的
首先哦，先选取它之后，按这个段落下面这个箭头，就会有个定位点的按钮。好，这个定位点按钮，在 Word 2003的位置哦，跟2007不一样哦。定位点点下去，那点下去之后呢，那各位可以看到哈，这边就会有1、2、3、4、5、6个定位点，也就是说它放的位置在哪里啊？那原则上0就在这里，17就是这个位，就是说这边到这边是17个资源。再来24、31、37、42，所以这几个数字你要把它记下来哈、哦。24、31、37、43，接下来的话呢，它的对齐方式哦，只有零是靠左，其他的话呢都是靠右。啊，你要记住就是说，只有第一个是靠左，其他都是靠右哈、哦。好了之后的话呢，好，接下来呢我们就。好，那再来的话呢，我们就先把这个记下来之后，接下来把这个底下网底啊，青色网底就这个范围往下，记得要包含下面的部分也要选取起来哦，选记得包含底下也要选好，选起来之后呢，接下来我们就设定定位点，那就根据刚刚的那个部分定位点哦，去设定这个范围的定位点。那设定的方式很简单，第一个输入零，啊，一个一个来做就对了，第一个是零靠左设定。第二个是17，靠右设定；24，靠右设定；31，这个不用改啊。好，37设定；43设定；1、2、3、4、5，总共6个对吧？那这样子的话呢，按确定呢，你会发现它就会刚好对齐零。好，然后这边就17嘛，哈，17，而且是靠左；24。31、37、43，好，这样就对齐了。你会发现，它定位点的作用呢，就是让我们可以定位这个设定它的位置放在哪里啊、哦？也就是哪个，比如说这个地方呢、哦，如果是17是在这里的，那因为它是靠左，好，所以是在这个位置，好，靠左是在这个位置。那再来的话呢，哈，我们下一个是将。黑色的哈，黑色的这个文字哈，设为这个字型哈。那这边黑色的字呢，包含了一直到下面这里哈。所以呢，我们等一下呢要设定的话呢，选取的时候特别注意哦。如果我只是选取要选怎么样，选黑色，你会发现也会选到这个蓝色的字。那这个地方该怎么样来选呢？以前有就在这个 Word 2003里面有一个方式，按 Ctrl 键。可是 Ctrl 键还是要慢慢一行一行选，好，按 Ctrl 键就多选的意思。如果说我今天希望哈快速的把这个范围选取的话哈，其实我建议你可以先在检视里面的比例可以现在缩小一点点啊，75%好了，这样会可以比较可以看到全部哦，或者更小一点。接下来呢，有个技巧就是说，如果你今天要多选哦。当然，Ctrl 键是一个一个。那这边有一个 Alt 键，Alt 键是你可以用范围的选取。Alt 键按住之后的话，哈，你们键盘上就 Alt 键按住，然后往下，这个方向往下。好，这样的话呢，你会发现呢，我只要假设我今天要选的是某个范围哈，那我就按 Alt 键之后，再往右下角拖拉，黑色的字呢就会通通被选取。接下来的话呢，我要设定什么呢？它英文字型的部分呢，所以我这个地方在字型的这个地方点下去。那英文字的部分呢，我就选择它要我们是那个 Arial 的字型，所以我们这个地方的话呢，我们就找到好这个字型 Arial 的字型。接下来的话呢，深红色，那啊深蓝色，深蓝色在这里，这个是深蓝字型深蓝。好，接下来的话。取消粗体，那它原来的字哦是有粗体有斜体，所以呢我只要把这个字形样式改成斜体就可以了。好，1、2、3，好，那这样的话就等于是取消粗体，按确定。那确定之后呢，哈，我们得到的结果就像这样。那最后你就把它另存新档，啊，PPA02。PPA 零个按储存，
那这样就可以来评分了哈。这个地方哈，那个蓝的部分呢，因为它自动这个，如果你输入 0.5 cm 哦，是公分哦，是 cm 不是志远哦，所以这边如果你输入 0.5 cm 之后，它自动会转成志远，自动会帮你转过来，所以这样是正常的哈。三志远，然后分隔线按确定就可以。其他的话大概是这样，那最后的话你就把它存档哦，存档之后的话呢，就可以来评分哈。那确定 WPA。好，那把它关闭啊。关闭之后的话，我们来评分呢、啊。这个评分的话，就 Word 里面的评分，第二类的第202这一题哈、啊。那实际上它是做那个比对了。如果说你的格式是正确的话，它基本上评出来呢就会是满分哈、啊，就会是满分的。好，那这样的话呢，就是好10分。好的，那每个评分点呢，它都会产生，就是说，如果你有做错的话，它就会有出现是不是有正确的哈。那你如果要重新再把它修改哈，存档之后，有的时候大概都可以哈，都可以重新评。但是有的时候你因为你修改次数太多了，啊，有一些旧的格式还存在，所以你怎么改都会评不到满分。那建议你是重做会比较快一点哈。好，把画面还给各位哈。